欢迎收看这个小时的台湾大搜索，我是洪淑芬。帛琉是台湾的邦交国之一，中国大陆以帛琉与台湾维持邦交为由，在2017年11月宣布禁游帛琉，导致了陆客锐减20%。但帛琉总统雷蒙解锁表示，即使大陆施压，也会维持与台湾的外交关系。而帛琉太平洋航空也在2018年宣布停飞与大陆之间的航线，被视为是支持台湾，但后来澄清纯粹是因为陆客锐减，基于商业考量之下停航。而究竟台帛关系是否真的稳固，我们专访到了曾经驻帛琉的台湾外交官，揭秘当地的现况。西太平洋的岛国帛琉，距离台湾大约3.5小时的飞行时间。从高空鸟瞰，不受污染的湛蓝海水和蕈状型岛屿，被形容为上帝打翻的珠宝盒。刘世杰曾经以秘书身份，在2015到2017年期间派驻帛琉大使馆。因为帛琉人口才10000多人，然后我就想说，我每次从北投，然后坐捷运到外交部。就是一路上的人就已经超过全帛琉的人口了，就觉得啊，人好多，刚回来真的不太适应。深刻体会同为岛国的帛琉生活模式和台湾大有不同，会比较急嘛，从台湾从美国过去啊，那做事都比较急。说 Jerry， 你要这个 slow down， 然后看看这个天空，看看那个云。有一次，那个部长就告诉我说，待会就会下雨。我说没有啊，这个天气那么好。他就过20分钟，就有一朵乌云就飘过，然后就下雨了。他们很会观察那个天空跟大自然。帛琉有8个主要岛屿和340个火山岩小岛组成，总面积487平方公里，大约1.8个台北市。观光是主要的经济来源，因为90%的 GDP 是观光，那来自中国的观光客是50%哦，所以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数字。那台湾大概占第3或第4，因为第二名是日本。第三、第四是台湾跟韩国。帛琉总人口大约1.7万人，2015年陆客达到顶峰时，涌入88000多人，比当地居民多了4倍，环境也迅速恶化。I take this pledge as your guest to preserve and protect your beautiful and unique island home。2017年12月7日起，帛琉还在所有入境的外国旅客护照内盖上帛琉誓词，必须在栏位上签名才能获准入境，违者最高可罚$100万。隔年也向观光客收取$100的环保税，共同维护环境。全球暖化，海平面上升，帛琉深受其害。纪录片《洪水来临前》也曾到帛琉取景。When was this an intact island with homes on it? How long ago? 12 years ago, when you came, there were people living here. So within the 12-year period, this is the result. It's just a small picture of one place. The small island nations who contribute the least to the causes of climate change are actually going to feel the worst impacts, the worst scenarios because of global warming.我记得有一次他们总统去国外开会，他们就说有些国家讲说这个全球暖化气候变迁是一个假的一个非科学的东西，但是我告诉你，海水上升就在我家的后院 backyard 每天都在发生，所以他们对于海洋保育是那种发自内心的重视。是橘色球状水母，无毒无害。水母湖曾是帛琉的潜水圣地。在3年多前的时候，帛琉有一个很有名的观光景点，叫做水母湖。好，那水母湖因为整个海水的这个成分有改变，导致水母全部都不见。那当时是几乎是重创了帛琉的观光业。1985年正式开放观光，水母从800万只锐减到只剩不到1%的60万只。不光是水下环境巨变，路上的人也不好过。我遇到的旱灾是2016年吧，应该是帛琉史上最严重的旱灾。
那大概有四个月的时间，每天就是一个小时到两个小时的供水，那水又是脏的。因此，爆量的大陆客在帛琉人眼中虽然是财源，也是负担。其实中国观光客在当地的名声并不好，比方说他们会去捕一些明明是禁捕类的东西，或者是保育类的珊瑚。我记得应该是2015年前后吧，他就说哦，我们必须这个为了盘绕的未来，我们这个要去削减从中国来的航班。其实当时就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说法。帛琉是台湾18个邦交国之一。2016年总统蔡英文上任后第一天就接见帛琉总统雷蒙解锁。我们非常珍惜跟帛琉的邦谊，也愿意永远跟帛琉站在一起，支持彼此，互惠共荣。也因为台帛的邦交关系，2017年中国大陆发布帛琉禁游令，陆客在当年下降一半到5.5万人。实际上，中国的旅客都是透过第三地再去帛琉啦，他们都是透过一些地下用 WeChat 的地接社哈，从比方说港澳啦，或者是说这个其他国家好转到帛琉，都是偷偷在进行的。即使禁游，但陆资还是渐渐渗透帛琉的土地。也就是中国大陆现在它的一带一路的情况之下，它在很多东南亚的岛国，它都有投资。那但是这个投资呢，可能就会造成第一个当地的这个房地产飙涨，第二就是说它在那边的投资，它基本上是这个雇佣的劳工，也都是是中国大陆的劳工，不是用当地的劳工。那它的建材、它的设备全部都是从中国大陆移去的，啊，所以变成说当地的业者并没有因而获利。台湾的驻外大使也感受到台面下中国大陆的外交角力。他们会去找跟他们比较熟识的这个爬绕的人或政要，所以对我们来讲，我们如何去掌握我们自己的人脉就很重要啊，就是说掌握正确的情资，然后掌握谁跟对岸比较熟，比较有在互动。因此，对于以观光支撑经济的帛琉来说，跟台湾的邦交关系充满考验。它必须要有客源，经济才会去成长、去维持。那它要如何看待中国来的经济方面的诱因？严格的禁令让陆客大减，但帛琉总统雷蒙解锁在接受日本经济新闻采访时，仍然表示不会屈服于中国大陆的压力，背弃台湾。而帛琉太平洋航空也决定停飞大陆航线，一度被视为是力挺台湾。你挺台湾才不会跟台湾断交嘛？你不会跟台湾断交，中共才会不高兴嘛？不高兴才会减少观光客嘛？观光客减少了，你的航空公司经营就困难嘛？所以这大概有几个环节，对。但是基本上来讲，你说是不是跟他挺台湾有关？当然也有关系啊，就他会产生个结果嘛。虽然后来太平洋航空澄清是因为亏损而停飞，但其实想经营帛琉旅游并不容易。因为它的观光业主要就是还是盖旅馆啊，然后做这个餐饮业，那本来事实上是已经快饱和的一个状态了啦。所以事实上要吸引台资哈去帛琉投资也不是那么容易。很多大型建设案，我们本来觉得很理所当然，其实在这种海岛国家都是其实都蛮辛苦的，他们光原物料的进口，然后工人的运补等等，本来就会比较慢。纵然帛琉是1994年独立的主权国家，有自己的民选总统，但经济还是得靠外援。帛琉跟马绍尔跟 FSN， 他们以前是美国的托管地，好，那一直到现在，美国对帛琉都还有这个协防、有防御的责任，好，所以帛琉本身是没有军队，美国政府每一年有很蛮可观的预算的一个支持，所以帛琉政府事实上有一部分的这个 finance 财政是美国的协助的。有超过50%的帛琉人是公务员，可以说是政府养人民，但小岛国家资源很有限。他们全国只有一间医院，所以如果遇到比较重大的一个疾病，他们必须要转诊到另外一个国家去就医。那全帛琉70%的病人都是转诊到台湾，台湾有不同的医院在帕劳扎根。那所以其实
帕劳的人都知道说台湾的医疗技术非常的进步，而且我们很愿意去提供协助。实际的医疗照护加上这个共通点，国球都是棒球，更拉近两国关系。帛琉的法律是明定他们的这个 national sport 就是棒球，所以他们事实上除了很会游泳以外，他们也很会打棒球跟垒球。刘世杰号召当地从事导游工作的台湾侨胞，在帛琉组成棒球队，队名就叫台湾黑熊。台湾黑熊打得很不错，所以后来全帕劳的人都知道，台湾大使馆有一个叫 Jerry 的秘书，很会打棒球，这样子。台湾 Bears 这支球队在帛琉还小有知名度，那我们觉得是一个巩固邦交蛮不错的方式。用自己的方式做外交，把台湾的热情注入球场。我要离任的时候，一个州长他送我的球棒，因为我那时候带那个州的棒球队到台湾比赛，那个州的球队是全帛琉冠军。后来我要走的时候，这个州就帮我办了一个告别趴，然后这个是他们州的那个州鸟，对啊，就送给我。那这是那个州的名字 ，Minnesota State。或许是台湾投入的心力深入帛琉的民心，让他们坚持台帛邦交。但陆客缩减的观光人数缺口呢？身为邦交国，台湾政府似乎只有口号没有动作。政府并没有在这件事情上，有太积极的作为。对我个人是觉得是比较可惜的。如果在不影响帛琉接待跟这个油气承载量的一个范围之下，那我觉得应该要更鼓励啊台湾民众去。我们去年到日本旅游是456万啊，所以说事实上零头哈，如果6万人去，就大概跟大陆去的这个中国大陆去的去帛琉人差不多。相较于非其他亚洲国家的联航兴起，飞机票价格低廉，而台湾仅仅只有华航一家直飞帛琉，连当地消费价格都不算亲民。帛琉当地的住宿跟餐饮也不便宜，所以其实一样是去浮潜，去5天4夜，来帛琉的价钱会远远高过，比方说去宿屋啦，去巴厘岛这样。其实很多我在那边的朋友当导游的都说，其实很快的一个方式就是看华航可不可以把机票票价降低一点，你只要从700美金降到500美金等等，让我们台湾的客人可以多一点点诱因。刘世杰说，帛琉人常告诉他，分享就是照顾，因为物资缺乏，所以更懂得分享。这份以情为出发的邦谊背后或许还掺杂了美国因素，但不论如何，在外交处境艰困的此时都显得珍贵重要。台湾男人的平均寿命是76.8岁，但最近艺人马如峰疑似因为心脏病猝逝，只有65岁。半个多月前，星海罗盘节目主持人叶教授也走了，才活了短短66年，原因是大肠癌。而其实呢，叶教授他还可以多活几年的，但是他的哥哥，也就是前监委叶耀鹏透露，弟弟拒绝装人工肛门，认为有违庄严形象，也不愿化疗，才会走得这么快。而说到叶教授，他自称是思想导演，主持节目《星海罗盘》，一讲了23年，最后一集他面容憔悴，还因为面临死亡而流下了男儿泪。他的哥哥叶耀鹏接受专访，独家揭开叶教授是如何接触到了命理学，改变了一生，更揭秘他的一段婚姻。我给他动了，动到无再了动。叶教授罕见的流下男儿泪。2018年2月，这一场开春演讲，上万名星海家族成员座无虚席。这是叶教授最后一次公开露脸，也宣告23年的节目《星海罗盘》正式画下句点。这是我开创的舞台，我重新站起来。2016年，叶教授发现自己得了大肠癌，但他坚持不化疗。直到有一天，他的身体受不了癌细胞的摧残，痛到昏迷，才接受手术切割。取出来的肿瘤是28公分，看不到，但是癌细胞只有9公分，被包得好好的，一点都没有逾越，那就是众天尊佛的脾气。2017年底，叶教授还和他的家族成员说，自己受到道教、佛教和基督教的神佑，他的癌细胞不需要化疗就控制得很好。他靠着运动、气功修复，但过了半年，还是不敌病魔，撒手人寰，享年66岁。
艺人许孝顺更在脸书发文，称他的老师叶教授是侠客，感念他的思想引导。这是星海罗盘片头曲，许多成员一听到就立刻震惊为坐。叶教授的传奇魅力风靡在台湾整整23年，他那种似是而非的演讲内容有种魔力。人都是这样，不相不处，没有业力往来，但一相一处就会有业力口业都来。有的时候跨进哲学的领域，有的时候又跳过来科学的领域，那你听的人很容易，他讲到这里好像没有东西了，柳暗花明又一村。又差到那边去了，然后在那边拉等等又绕回来，这是他的演讲的特色。叶教授的影响力有多大？2005年就闹出了这一则社会新闻。电视柜上满满的都是叶教授《星海罗盘》的录影带，黄姓男子不但全套购买，每次看节目还会录下来反复观赏。住在新北市树林的黄姓男子极度沉迷叶教授的演讲，让妻子份额上法院诉请离婚。由于邪恶的思想啊不断的入侵啊，正义的声音啊越来越安静了，我们就能够感觉到。当时洪都拉斯进入演艺圈没特色，红不起来，许孝顺建议他模仿叶教授，没想到在模仿节目当中一战成名，观众都认识了他，让洪都拉斯的演艺之路因为叶教授越走越顺。而为叶教授着迷的人还不止在台湾，他的传道之路早在1993年就开始。当年发迹就是在北京广播电台开了叶教授论人生和星海罗盘两个节目。他一边在讲的时候，他自己也在充实自己，也在丰富自己，也使自己成长。他是这样的，然后在大陆讲，那这个粉丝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当时刚好是大陆改革开放，人心动荡，叶教授的禅论受到推崇，再红回台湾。而且回来台湾讲，他一下他就想上电视台去讲，他就签了未来电视台，就上电视台去讲，一讲讲了23年。在大陆广播节目，没有人知道叶教授长什么样子。叶耀星很聪明的选择上电视，树立偶像崇拜。他的星海罗盘节目从来没有宣传广告，他的每一场思想引导，每场演讲门票要500元，场场爆满。而叶教授自己就是商标，他开始在节目上卖起各类商品。不过就在2003年，叶教授被爆出卖假神水来敛财。这个神水不是我取的啊，我没有取它叫神水啊，神水不是为他们灌加上来名字。当时叶教授大动作召开记者会为自己喊冤，表示水会有疗效这一说只是转述其他成员的饮用心得。他本来检查有脑瘤啊，他现在检查没有脑瘤了。从我喝那个水开始之后的这过程，最神奇的，他现在已经2-3个月没有上医院了。他就然后就跟朋友就集资，大家就在设个工厂，就摘取那些的水来卖这样子。那这个水曾经很高峰的时候卖得很好，后来又掉下来，掉下来完全不是跟假水不是与否这个无关，这两码事。其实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连送选举，所有的是非不言可喻，对不对？担任过立委、监委的哥哥叶耀鹏活跃在政坛，但这个弟弟比他更忧国忧民。当年背着叶耀鹏偷偷跑去帮连宋站台，却造成亲绿派的星海家族成员内讧分裂。证明这个东西是没有问题的，你才可以去公开的推荐，否则的话，你不是会害了很多人吗？没想到2009年又再一次重疾，叶教授在节目上卖的田七花园液被听众拿去检验，查出重金属含量超标17倍。再者，我要请问谁检验的？问题是谁检验呢？面对抨击，叶教授又开记者会了。他一次喝了好几瓶，在镜头前怒批爆料者。他的大炮个性从来不掩饰。还有一次，更为了一只哈士奇，在众多媒体前和当时的台北市议员罗宗盛对呛。昨天你是事过庸者，你是心虚是不是？怕我讲什么是不是？民意代表，你是民意代表，可以随便进来吗？我告诉你，这是我住的场所，我马上告你。因为邻居养了一只哈士奇，搬走后却把狗关在屋内。叶教授的儿子把狗救出来收养后带去结扎，没想到屋主回来发现狗被结扎了，竟然向叶教授索赔近100万，他气得发媒体来讨拍。这场记者会除了显现叶教授的霸气和为人父的坚强，也公开了他的一双儿女。好了好了，
而这个女儿长得非常像前妻。就在屏东认识的，也很平常的那个场合认识的，认识她年龄还比她大，年龄还比她大，大她5岁，然后就结婚，然后就生孩子。那后来他们又到台北来。但就在叶教授刚发迹时，两人却以个性不合协议离婚。之后叶教授只要出席公开场合，就有一位贴身秘书喊他出双入对。事实上，只有高中毕业的叶耀新说自己是思想引导，传播善知识，更自称为教授。哥哥叶耀鹏说弟弟的领导能力是天生的。我记得那时候我们住屏东，那我们旁边有一个做饼干，做这个糖果饼干这一类的，那他中秋节的时候呢，他就去买那些饼干啊月饼什么，然后叫小朋友，也是都是那个小学那种年龄的，叫小朋友拿去卖。叶耀鹏和本名叶耀新的叶教授，两兄弟来自南台湾屏东，相差11岁，中间还有一个兄弟。我父亲是个木材商，做木材的，那因为小时候家境也不是很好，因为在那个年代啊，因为他做木材生意原本不错，后来失败了。很难想象，看似辩才无碍的叶耀鹏、叶耀新两兄弟，父亲是个木讷、话不多的商人，两人的聪明才智从小就在乡下老家特别突出，口才大概就不错了，因为我记得我4、5岁的时候，5、6岁的时候啊，很多大人在乡下，很多大人就喜欢听我讲故事给他们听。家境不好，叶耀鹏是家中长男，也只有高中毕业，他却创下一个傲人纪录。25岁那年刚退伍，才花了2年时间准备，高检高考相继通过，以全国第2名的成绩成为律师。不过弟弟叶教授虽然不比他会读书，却更胜于蓝。那个时候统一集团有做了一个南社，叫南社证券，发行证券等等，他报名，他就报名去考，一考就考上了，考上了以后呢，很快他就升为组长，我那时候才发觉我这个弟弟好像还是蛮有才气的。叶教授刚踏入证券业如鱼得水，不到半年就从小组员晋升成主管，但他却选择离职，转行进入获利更高的不动产业。他理财不行，盖房子结果盖第一期销售不错，结果亏本还是我那时候已经当律师了，我去帮他收拾烂摊子，开出去的票子收回，律师哥哥帮忙还债慢慢付。叶教授脑筋转一转，既然在屏东没搞头，那就去人人称羡的台北吧。就在这个契机之下，他投靠了一位父亲的好朋友。他是一个大陆的传统，中国传统的那种读书人，他会医会卜，也会命理，也会易经，古文底子也很好。他是我父亲很好的朋友，他台北来的时候呢，他就不晓得怎么去投靠他，认识他，我不知道这个过程，我就不知道。但是我知道的是，这位刘先生都教了他很多东西，教他，而且还给了他不少书。就是这位刘老先生，让什么都不懂的叶教授开始接触命理学和禅学。尤其他那些书，我曾经看过，都是我们市面上买不到的那种书，古文，否则以我弟弟经常他在演讲啊，他在做什么，他自己有的时候以前也写过东西，以他所受的教育，显然不是可以这样子写得出来。而叶教授所创立的南逢炉股份有限公司，就是刘老先生提的故居之名，他以此纪念先师。叶教授演讲从来不拿手稿，他定了一个主题就可以在台上说1-2个钟头的禅学理论，传达的理念离不开善的本质。不过叶教授却曾被人爆料，在27岁时被控诈欺，一审改判窃盗罪，最终无罪定验。1995年又被控伤害上法院，有人说叶教授根本是个小混混出身。今天他个人做股了，那相对这个情谊啊，我也来地方跟他致最后一面。除了竹联帮精神领袖陈其礼的丧礼，黑道教父文哥徐海清的告别式，也看得到叶教授的身影。不论是黑白挂钩或宗教染黑，在叶教授盛极一时时，这些传言从没停过。他的海派性格也确实建立了一条人脉。
而花了23年自创出一套独特的人生哲学，树立威严。哥哥叶耀鹏说，弟弟原本可以多活几年，但却因为面子问题拒绝存活的机会。他太我执，就是说不容易接受人家的意见，太固执了。因为他得的那个癌的部位，如果要动刀的话，最后要做人工肝脏，他不能接受这一点。叶教授到了末期，卧病在床，甚至还下禁止令，清理大小便只准看护进房，不准儿女在旁，保留孩子对他威风凛凛的父亲形象。他曾说自己是3000年一转世的神的代言人，代替佛祖传道授业解惑。不论真假，这位来自屏东乡下的英娜，靠着好口才一路说到万人之上的高堂。23年的星海罗盘转出叶教授精彩人生。欢迎回到台湾大搜索。在电影《健忘村》里扮演舒淇替身的台湾特技演员陈竹英，她的姐姐在今年2月被家属从龙发堂接回来之后，离奇的失踪，直到21天后被人发现下半身赤裸，陈是在基隆某栋大楼顶的机房内。这个噩耗让陈竹英无法接受。她说，姐姐从小是一个品学兼优的资优生，但在国二时疑似跟朋友玩碟仙中邪，精神状况出了问题。而更让她不舍的是，葬仪社告诉她，姐姐遗体因为沉尸太久了，全身皮肤非常的敏感，无法帮她化妆穿衣。但姐妹情深，陈竹英也不愿意姐姐就这样子离开，她自己动手帮姐姐清洗仪容和化妆。不过奇怪的是，之后却接连好几天睡不好觉，难道是跟一股煞气有关？有像吗？然后我把它想象是说，他的病已经好了。秀出手机里亲手帮姐姐画的素描，她是特技演员陈竹英，从小姐妹俩感情深厚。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山坡上面野花朵。手牵着手开心唱歌，这是2017年底拍摄的画面。但陈竹英怎么也没想到，几个月之后，患有思觉失调症的姐姐，因为龙发堂爆发了阿米巴痢疾跟肺结核群聚感染，被迫净空，要求接姐姐回基隆照顾，却从此阴阳两隔。这一辈子经历过这么多的苦难，就是连她的死，她都是一个人孤孤单单的。在那里躺了那么多天才被发现，楼梯间拉起封锁线，通往天台的铁门深锁，现场还有散落衣物。二号傍晚，特技演员陈竹英的姐姐就这样半裸沉尸在基隆二信的顶楼机房。一站在那个楼梯间，我就看到一个发黑的尸体躺在我的前面，但是我一看就知道她是我姐姐，然后我觉得很痛心，他怎么会一个人死在这么一个荒凉的地方？回想姐姐最后的模样，陈竹英忍不住哽咽，也画下这幅画。这个画面在我的脑海里就是完全挥之不去。尽管现场没有打斗痕迹，警方也调阅监视器发现，陈竹君进入银行大楼之前没有可疑人士尾随，第一时间排除他杀。但不想姐姐死得不明不白，陈竹英和家人要求解剖厘清死亡真相。因为法医的报告是说他就是属于代谢性休克，所以会不会是他上去，他毕竟饿了一整天，身体不舒服，然后又冷，然后可能他就晕倒了，然后没有人救他，然后他就在上面躺21天，然后就往生了。代谢休克一般就是指你身体的一些体液过少了，然后产生叫做代谢性休克。那体液为什么会过少？最常见的原因就脱水啊。那但是现实感不好的关系，很担任不好的环境久了，他真的就代谢性休克就发生了。但当时陈竹君离开住了12年的龙发堂，回到基隆才短短4天，人生地不熟的他，为何会一个人跑到商业大楼的顶楼呢？刚好那个楼梯间铁门没有拉下来，晚上11点，亮亮的，他就走上去了。然后我有去龙发堂调查过，因为龙发堂他要休息的时候就是走楼梯上去5楼，就他可能他想要休息，他就搞不清楚自己在哪里，以为自己回到龙发堂，他就走楼梯上去，他也不知道怎么回家。
那么一上去到十一楼之后呢，他就没有下来过了。回到姐姐陈诗现场招魂，陈竹英难掩悲痛，放声大哭。没想到姐妹俩在相聚已经是天人永隔，她更痛批政府失职。后来我才发现说，其实我姐姐她是有感染到肺结核，所以其实以真正的传染病上面的防治，她应该不能由家属带回。可是政府她在其他的县市啊，台北、桃园啊、嘉义、苗栗、新竹，他们都是由专车直接去龙发堂把那些人接回他们当地的医院去做检查安置。可是只有我姐姐出现了疏漏。会这么生气，是因为大一岁的姐姐是陈竹英从小崇拜的偶像。她说，姐姐还没生病前是功课名列前茅的自优生。她国中的时候又是读石语中学，而且她都是拿全校第一名。她的老师跟她的同学都说，她在学校是很受欢迎，很有正义感，是一个明日之星的存在。没想到明日之星却在国二那年人生变了调。姐姐她就有一次回到家里就表情很奇怪，然后妈妈就说她好像在学校有玩那种不晓得是碟仙还是守护神还是笔仙，就那种灵异的东西，好像是沾染到那种不好的灵还是什么的。碟仙碟仙碟仙请降临，碟仙碟仙请降临，我们有事想要问你。然后她整个人就开始有一些异状，他会听到有人跟他说话，可是我们都听不到，所以他开始晚上没有办法睡觉，他就会开收音机开得很大声，想要去掩盖那个他耳朵听到的。然后他老师也会说，就是他在学校的时候有时候会傻笑，一个人自言自语这样子。我们有句话说，请神容易送神难，那他这个是重度的卡。在民间的说法里头，也就是说他有可能一魂一魄被这个所谓的碟仙扣住了。那在这种情况下的时候，人的反应会比较变得比较钝，那出现啊这个幻听幻觉。为了找出原因，陈竹英找上了学校带头玩碟仙的女孩。她说她已经不记得有没有跟我姐姐玩了，所以其实已经没有办法去求证。可是当我仔细去分析我姐的成长过程，我就觉得她承受的压力比我更大，因为她小时候是跟后母带的嘛。其实陈家姐妹俩有段悲伤的童年生活，因为在陈竹英五岁那年，当音乐老师的爸爸就因为外遇跟妈妈离婚，后来爸爸又再婚，但继母却对他们很不友善。我们每天晚上吃晚饭之前都会先罚站，然后后母就会开始说，你妈妈是坏女人，你妈妈骗你爸爸的钱，骗你爸爸的房子，你妈妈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后来我妈妈她就把我接走了，可是我姐姐就留在那个地方，直到考上石语中学才离开家住校。但陈竹英认为姐姐会生病起源来自于五六岁时的这件事。当时就是我有一个大表哥，就是大阿姨的儿子，那他可能就诱拐我们去家里跟他玩，可是因为我们太小了，不太了解什么事情，反正就是要脱光衣服跟他玩什么警察抓小偷的游戏。当时姐妹俩都还在读幼稚园，懵懵懂懂，只记得十八岁的表哥在跟他们玩，完全不知道已经落入狼爪。当时我就会很想要上厕所，可是我上厕所出来的东西又不是尿，就是是东西，可是小时候也不了解是什么东西。但是后来跟父母亲提到这个事情的时候，才发现说，原来那个就是所谓的，性侵啊，或者是那就是一个很羞耻的事情，所以它就成为一个阴影。如果过去他发生过很严重的生活事件，这生活事件可能对他是创伤性的，那这种东西真的会干扰到他的一个身心状况，脑的内分泌就会失调啊。难以抹灭的童年阴影犹如怪物一般一点一滴吞噬了陈家姐妹。虽然后来姐姐以高分考上了中山女高，但也因为罹患思觉失调症无法完成学业，让陈竹英很心疼。因此姐姐的身后事她都亲手打理，这我每天都去灵堂陪她，我每天都去念经给她，去折莲花折元宝给她，因为她活着的时候呢，我没有能力帮他做什么事情，只希望说
他走的可以好好送他一程。但入殓当天，葬仪人员却双手一摊，说这部分无法处理，不能够帮我姐姐做洗穿化殓，因为他们觉得尸体已经很久了呢，怕说这个皮肤会沾到洗的人身上，他们就是把尸袋打开让我认一认，他们就把尸袋关起来，然后就放到棺木里面。陈竹英看了很不舍，也想起姐姐生前最爱漂亮了，我就亲手帮她刷牙，然后帮她用那个生理食盐水把脸清干净之后呢，我再帮她拿那个画佛像的那个金漆，帮她把眼眉毛啊、嘴唇啊、眼睫毛画，用那个卫生纸上面有沾到她的头发，然后我都舍不得丢，就是有留起来，就是她最后生前她长了2公分左右，还有白头发，我就对，就把它留起来。一小撮头发留着陈竹英最后的想念。就在告别式结束后，陈竹英骑车回家途中，却遇到奇异的景象。我就等红灯的时候，我就发现哇，为什么我眼前这个云彩这么像翅膀？然后就赶快拿手机出来拍照。然后这个就是我说的那个拍到就他的仪容的部分，就是。眼睛，然后鼻子、嘴巴。陈竹英深信她的祝福，姐姐都收到了，但回家后却开始浑身不对劲。就我回到家里很累很累，可是我发现我没有办法睡觉，因为我只要一闭上眼睛，我就闻到她遗体的味道，然后她的那个仪容就一直浮现上我的眼前。然后我隔天骑车的时候，我就觉得路上的车子就会一直要过来撞我。我没有信仰，可是我觉得可能遗体呢，就算是亲人，毕竟它还是很阴的东西，所以还是有一点点煞到这样子。通常一般来说，即使是家人也不太建议帮往生者化妆。在我们的判断里头，就是姐姐还有一些想法，有愿意想要告诉她，想要跟她讲。两三天后，不适感才渐渐消失了。其实陈竹英也和姐姐一样，课业十分优秀。国中毕业后，保送师大附中美术班，之后考上台大日文系。或许承袭爸爸的天分，进入篮球跟柔道校队。我在台大的时候，就常常代表学校去比赛，也有拿过全国的柔道的铜牌啊。可能是我的基因的关系，因为我爸爸整个他们都是柔道世家。大三时，陈竹英拿着台大书卷奖学金到东京外国语大学当交换学生，但繁重的课业压力也唤醒他内心那道童年性侵的阴影。有一天就突然间就那个好像闪电一样的咚咚咚咚咚咚，很多画面就突然间回来，然后后来就开始很多身心的症状就出来，因为失眠嘛。然后后来就开始有畏光啊，害怕噪音啊，然后甚至我跟林一涵一样没有办法独自。身心失调让陈竹英无法上学，只好半休学，甚至动了不好的念头。就一打开门呢，就有一个隔壁的大叔就在走廊上吊，然后我就看到他那个尸体就是充满了怨气，然后我就明白，哦，原来自杀真的是不是解决的方法，就完全都是靠运动去平衡自己内心里面的创伤。对对对对对，靠着运动，陈竹英渐渐走出童年阴霾，也开启了她的武行人生。当时就是有一部戏叫做《天下女人心》，然后她需要一个女生的替身帮那个女主角跳水，然后那个戏的动作导演刚好是那个陈俊任导演，他前阵子癌症过世，然后他就很喜欢我，所以之后那套戏的很多的女替身都找我，包括一些滚楼梯啊、跳车啊、跳水啊。不管是滚楼梯还是冲撞整片玻璃，各种高难度的动作都难不倒他，但却换来一身伤。像大腿这里啊都会蛮严重的淤青的，那我也有拍照留念，那淤青就是很深，很像家暴这样子。然后如果说比较严重的伤的话，应该就是像有时候会摔，
那会摔伤腰跟下背这样子。他曾经在电影《健忘村》里当过舒淇的替身，凭着过人的耐力，陈竹英慢慢站稳脚步。除了台湾跟香港之外，他更把触角伸到好莱坞。谈到替身工作，陈竹英眼神充满自信，但他的感情路却走得不平顺。因为从小在破碎的家庭环境长大，渴望拥有属于自己的家，26岁选择走入婚姻。我们打篮球认识的，我们就是奉子成婚这样子，奉子成婚。那后来他又去当兵啊什么的，然后可能他也比较不成熟，所以就有一些肢体上面的冲突这样。年轻夫妻情感不稳固，加上经济状况不稳定，冲突越来越多。结婚4年就走到尽头，为了争取儿子，他和前夫打官司。他说，因为你小时候被性侵，所以你心理不健全，你没有资格当一个妈妈。你觉得在状子里面写这样子的控诉，对一个小时候受到这样子伤害的人来说，很公平吗？其实是非常的不公平，而且深深的刺伤了我。更让他的心如针刺痛的，还有儿子的丑事。因为他们把小孩带走之后呢，都不给我看，然后小孩看到我就跟仇人一样，然后我真的很受伤，因为我本身的家庭就是破碎的，然后这个小孩出生，我是用我所有的爱去爱他，可是怎么到最后众叛亲离呢？这样子。为了抚平儿子心中的折磨，陈竹英放弃诉讼，离开台湾，跑到香港发展。孩子交给前夫和婆婆，母子俩一个月见一次面。因为我那时候去日本比极限体能王啊，然后还有我去拍那个深海巨鲨的电影啊，然后我每个月都一定会见我儿子啊，跟他分享，就是我做的努力，包括我去日本是为了他，然后我也把那个影片给他看，所以他就说啊，妈妈我看了，你很棒。然后我们就好了，这样。透过分享，儿子慢慢了解到妈妈的工作是这么特别又新奇，也修复母子间的关系。如今他也找到对的人。他是一个跑酷高手，但是我还是很感谢他，因为他小我11岁，那他还是很勇敢的娶了我，然后带我去香港。即使历经父母离异、性侵、失婚、丧姐的打击，但陈竹英的心也如同她弹奏的这首歌名《追》一样，勇敢追逐幸福，坚强面对未来的任何挑战。刚讲到特技演员陈竹英的姐姐，因为知觉失调住进了龙发堂，这个地方曾经因为独创感情链疗法，用链子把病患2两链在一起，在当年引发人权争议。但神秘的是，当初创立的住持释开峰在过世之后，弟子为他举行了坐缸仪式，保存肉身。3年之后开缸，释开峰的筋骨竟然还很嫩 Q， 带你来揭开这幕后的原因。释开峰的肉身坐在高160公分、直径120公分宽的大黑缸内，即使全身已经脱水，肌肉呈现琥珀的褐色，用麻衣包裹。说也奇怪，一些信众开始祈祷。只是原本预定6年后才要开缸，但民国96年庙方决定提早3年为释开峰举行开缸。车手臂挂着遮盖大缸的黄色布幔，像坐轿子一样由弟子们护驾，将开封法师的肉身从高空中护送下来。师父的坐缸之后被运送到小房间内进行开缸仪式。穿着白色防护衣人员的处理下，缓缓打开红布下的释开峰坐在大缸的正中央，四周全放满了防潮的木炭。5名工作人员缓缓将释开峰从缸里请到工作室，随即进行消毒。这边可以看得到，我可以看到
到这个脚趾甲都非常的清晰，然后这个肌肉都是，你可以看到都是有弹性的，然后这边手，全身的关节都是可以活动的。这时，工作人员涂上一层漆，加强防腐。你一上身去以后，它所有一些虫啊，什么空气中那些霉菌的那个孢子什么，它都是没有办法再存活。是开封的肉身在全身消毒、上漆防腐后，最后贴上金箔完成金身，花费五个月时间，在96年12月30号举行安座大典。